今天的 A 股全通节目。那么回顾一下今天盘面的表现啊，那今天的这个市场呢出现了一个啊普遍的反弹，那沪指呢重新收复了三千四，报呢这个3416点，涨了0.6%。那沪深商板呢涨0.83%，收报呢4980点，创业板指呢收报2804点，这个涨幅呢2.24%。那两市成交呢是缩量啊，6540亿。那值得留意呢，港资是连续第二天的净增持啊，57.31亿。那北水呢是两日增持啊，这个但是呢这个市场呢啊仍然是一个缩量反弹的一个格局。那盘面上呢，昨天跌幅比较大的这个休闲服务呢，今天在啊权重的带领下呢，涨幅靠前啊。那另外呢，这个受外围啊这个新能源汽车补贴啊消息的一个刺激呢，啊跟随这个美股啊，今天这个新能源汽车，包括这个动力电池以及呢这个产业链啊一些这个材料设备股呢，这个都有出现股价的一个回升。那有色金属呢，像这个碳酸锂的一些材料，包括钴呢，有一个啊个别股份的一个大涨啊，啊包括呢这个龙头啊钢锋锂业、天齐锂业，以及呢刚刚脱了这个摘了这个帽的啊这个融捷股份。那商业贸易方面呢，一些这个零售股呢啊可能在炒作这个假期的一些利好呢啊有一个回升，加上呢这个这政策面呢可能最近收紧了对一些这个外卖啊包括一些团购业务的一个打压呢啊对一些这个商品零售呢实体店的一个啊负面影响呢可能有望这个减轻一些。那另外呢这个领跌的板块呢是啊一些保守偏这个避险性的板块，像这个银行啊公用事业跟电力指数啊。那这几天呢炒这个日本呢 核排放到这个海洋上面的这个消息呢，今天这个像一些淡水的养殖股呢是出现了一个炒作的一个降温啊，这个有一些获利兑现。那今天的这个市况来看呢，是比昨天好很多啊，个股呢基本上普涨啊，涨多呢跌少，中位数呢是涨1个点左右。那外围市场主要呢受这个外围市场的一个带动了啊，今天的 A 股普遍反弹。那比较关注的这个通胀啊息率呢，尤其是外围的啊，这个美国十年通胀债息呢是有一个回落啊，那主要就是啊十年期的美债拍卖呢啊回这个反应不错啊，那么供应多了啊，短期这个利率呢是回落啊，那么以及呢这个美元指数也是再次的跌落这个92啊，那么对这个市场的敏感度啊非常高啊。那另外呢就是内地的这两个月啊几个月的一个经济数据也好啊，金融数据也好，那包括进出口数据也好，反应都这个比较正面，有一个基本面的支持。那包括呢一季度发布了多数啊这个企业业绩呢都啊存在一个明显改善。那憧憬来看呢，依然是等待呢中下旬的这个国内的啊政治局会议上面呢关于流动性的一个表述。啊，那中美方面呢，今天这两天呢，今天就啊这个消息都比较安静一些啊，这个看一下，像前期的超算制裁、对华战略、克里访中的这一些议题呢，会没有一些新的发酵。那另外呢，这个昨天呢，市场比较担忧的这个美团呢，大比例的一个转仓呢，可能会配股啊。那么美团呢是回应啊，这个配股的猜测呢不属实啊。那么今天股价有一个回升。但呢这个还是有一定的不确定性了啊。那尤其参考呢这个腾讯啊，之前也是做了类似的一个大笔转仓动作之后呢，就有一个大股东的一个减持。那美团呢非常相像，但是啊具体怎么样呢啊现在还不清楚。那另外呢这个市场也在昨晚在传闻呢，就是一些前期抱团的基金公司呢啊这个产品呢出现了一个啊这个这个赎回啊，这个集中这个啊止损的一些这个信号啊，那么有一些这个重仓股呢啊遭遇这个抛售啊等等的一些这个传闻，这几天也比较多。好，那首先呢讲一下这个消费者服务板块啊，那昨天呢这个像中免呢跟这个宋城演艺呢股价都出现了一个放量跌停啊，那今天呢是啊出现了一个大幅反弹。那么与此同时呢，今天市面上呢还是有一些白马在
崩盘跳水的比如说呢，医药板块一度呢跌超10%的这个康希诺呢，是受到这个现在病毒这个疫苗方面的像强生这个他们的一个阿斯利康他们的一个这种类这个技术路线的产品呢，在使用的时候呢，出现了一些血栓的一些这个安全这个问题那么。可能市场担心呢，同样技术的这个康希诺呢也会受影响。但午后呢，公司公告呢，这个澄清了认为呢，这个暂时没有收到负面的一些报告那股价跌幅缩窄。那么另外呢，像今天这个恒瑞医药呢，也是股价盘中这个跳水。当然，最近这个标的呢，负面新闻很多，关于这个发票这个一些销售费用的一个虚增。或者说一些这个费用销售费用比较大的一些这个问题包括一些这个政策的监管呢，一些负面的消息还是挺多的那这块要防止一下短期的这种不确定性。那今天呢，还是说回我们这个中国中免跟宋城演艺。那像中免呢，今天反弹力度比较大，涨了这个8.41%。那像宋城演艺呢，同样也它反弹了这个6%左右。那这个宋城演艺呢，这个昨天呢跌完呢，也是也没有任何的这个业绩这个公告这个消息面还是比较平静的。今天也是出现了一个意外的反弹。那么像中国中免呢，是昨天呢这个放量跌停之后就立马出了今年第一季度的一个业绩引起。那规模收入来讲的话呢，就是大比例的一个增长了，因为去年疫情影响那。今年呢，这个有一个高基数这个低基数高增长的一个效应，那以及呢，去年下半年开始海南的一个免税政策放宽呢，对今年一季度的一个营收呢有一个正面帮助但是呢，我们看它这个净利方面呢，这个是28.5亿这里是28.5亿，那么这个28.5亿呢，这个规模来讲呢，应该说是略不及预期的跟这个2019年一季度差不多的一个盈利数字那如果呢要对标彭博呢，给它46.9倍的预期今年市盈率，对应着大概要接近了100多亿的一个120亿左右的一个全年净利来看呢，那第一季度完成28.5亿呢，说明后面3个季度这个还是有一定的一个这个业绩压力的那当然了，这个大行方面呢，又看法非常正面了这个一个情况。那当然板块来讲呢，一个是经济复苏了，这个有利内需，加上五一假期呢，也有一个炒作海南免税呢，也是新的一个利好那观点来看的话呢，免税这一块主要还是担心几个地方，一个是牌照垄断的一个放松第二个呢，就是海南呢，像其他几个免税店呢，现在这个价格都。比这个中免要低不少有一个价格竞争的问题。那当然呢，这个中免呢也有它的一些优势了包括呢这个品类多这样的一些这个购物环境比较优势比较好这个人流相对其他比较多这样的一个这个一些优势里以及政策方面打击代购的一些问题但这些这个问题呢都是长期存在的一个问题以及未来的风险那。中国中免呢，相对来讲呢，除了海南这一块，有一个增量未来的一个优势以外呢，像上海方面呢，上海机场呢，之前这个租金是调低了那实际上应该是还有部分的这个利润没有转回来，所以呢，可能转回之后呢，这个业绩这个应该是会比这个发出来这个28.5亿要更高一些的，但是呢，这个还是比较看市场的一个流动性状况了毕竟呢，这个50倍的一个市盈率呢。虽然说有这个业绩支持但是呢，也可能比较透支了未来的一些这个成长的一个机会所以呢，加上昨天呢有大的机构一个沽出所以今天的反弹呢，我觉得这个持续性有待这个观察的那第二个板块呢是面板股实际上昨天也讲过一次了就是这个京东方跟 TCL 呢是第一季度发布了引起。那今天呢，京东方 A 呢是量价齐升这个成交非常大，120多亿左右，股价也是涨了7.35%那像这个 TCL 呢是涨了3.4%，那昨天呢也是表达了这个我对京东方 A 的看好的一个原因就是呢比较集中的受惠这个面板的一个业务，
TCL 呢，这个科技啊，它业务比较多元化啊，有时候这个清晰度还不够啊，所以个人的一个偏好呢是京东方 A。那这两个呢，盈喜的一个规模分别是50亿啊，跟这个23亿左右，同比呢都是大幅度人增长了。那预期今年一个市盈率呢是16.62倍，一个呢是13.42倍。那目前来看呢，这个面板的一个价格呢还是处在一个上升的一个通道。啊，那么强周期加上呢大尺寸的一个啊用量占比提升，啊，那以及 OLED 的一个啊高毛利产品渗透率的一个提升，尤其京东方呢将打入苹果跟三星的一个供应链啊，那以及呢去年疫情呢这个国产面板抢占很多这个市场，今年呢这一个啊这个经营效益呢正在加大这个放大它的一个啊这个表现啊，那以及呢这个有可能从周期呢成长到这个啊未来成长啊的一个这个转变啊，那么有这个贝塔跟这个阿尔法的一个机会吧啊，那这个位置上呢，我觉得如果趋势还在的话呢就继续持有吧啊，这个啊还是相对来讲呢要啊有一个利好啊业绩的一个今年比较好的一个憧憬吧，在后面几个季度啊。那当然了，像果链呢这个4月20号呢会有一个新品发布会，这几天会发现呢这个资金呢在沽出一些高位的哈这个资源股之后呢啊有流入到这样的一个板块，像这个昨天实际上这个啊板块里面各股份呢是股价呢涨8%的，今天这个涨3%啊，那其他的一些标的像蓝思科技啊这个这个其他啊蓝思科技啊这个立讯精密呢都有一点点的一个回升了哈，那关注一下呢这一块的一个持续性。那个人觉得呢这个苹果的一个供应链商啊包括 EarPod 这一些呢还是呢展望比较谨慎啊，那个本身的一个上涨更多是跟这个憧憬虚拟现实设备 VR 方面的一个利好有关啊。那最后呢再讲一下锂电股啊，将今天的这个宁德时代跟赣锋锂业股价是大涨，这种大涨呢是不是一下子都冲上来的，是这个慢慢悠悠的这个涨上来的啊，也是资金由这个由分歧到这个共识啊这个慢慢试出来的一个价格。那啊我们可以看到呢隔夜这个拜登呢计划推出1000亿美元的电车补贴，那我们要知道呢在美国呢之前呢这个电动车呢是没有补贴这一个说法的啊，那有这个补贴之后等于说跟欧洲一样，后面这个海外的新能源汽车的一个销量啊产量呢可能会有一个大的一个啊利好，包括需求啊应该会有一个加速渗透的一个机会，那么这一块呢自然会带动呢这个必需啊品这个动力电池以及呢这个原材料的一个需求啊。那从国内来看呢第一季度电动车销量51.5万辆啊，那么同比增长2.79%，尤其呢第三季度单季呢这个啊恢复复苏啊这个销售数据表现十分亮眼。那从电池专机来看的话呢第一季度商元电池呢还是占60%，磷酸铁锂呢占40%，当然这个磷酸铁锂的一个同比增长非常快啊，这个也是性价比决定的啊，以及呢这个现在主流车呢又重新推回这个啊电池有关啊，那当然对这个相关的一些啊材料股来讲呢这个碳酸锂啊相关的一些标的呢这个利好啊比较多。那像左边这个图呢是截止昨天呢国内电池级的这个碳酸锂的一个价格呢是从年初4万元一吨人民币啊4万元一吨人民币啊这个不到的啊一个价格呢升到最新呢是大概8万9千啊左右的一个位置，接近9万元人民币一吨的一个价位了哈，啊，那当然离这个历史高位2017年呢大概16万元每吨呢还有一段非常长距离啊，那现在来看呢签的都是一些比较长的一个啊这个合同了啊，那等于说这个产量呢也是一吨难求啊，那不过呢相信后面也会扩产了，所以这个价格呢还是要留意这个趋势来做这个相关的一个部署啊。那观点来看呢美国推这个电动车的补贴呢应该是新的一个利好了，像特斯拉昨晚这个股价就啊有一个明显的一个提前反应。那另外呢这个板块我个人觉得这个估值呢还是需要进一步消化啊，那龙头呢会有一定的一个啊这个估值溢价，包括呢宁德时代赣锋锂业啊比亚迪这样的一些这个啊产业这个有护城河优势的啊一些这个长期成长的一个标的。
好，那么上面提到这个股份呢没有持有啊，那明天的节目里面呢，我们再见。